一个男人是否喜欢一个女人，通过一些表现就能够看出来。如果一个男人对你有以下七个表现，那他真的是很喜欢你。第一，看见你就微笑。他在你身边的时候虽然不说话，但他会静静地看着你，还时不时地偷笑，也不知因为什么而笑，但这是他发自内心的情不自禁的笑。况且他也感觉不到自己在笑，有时你问他笑什么，他会摸摸自己的脸，我在笑吗？还有就是处处都随你，明明知道你在做一件傻事，但是看着你太开心了，他也会开心的笑笑，就随你，然后帮助你纠正错误，并且眼神里满满的温柔，满满的笑意。当他摸摸你的头时，仿佛春天里的阳光，懒懒的暖暖的，照得你脸痒痒的，但你一点也不想用树叶遮挡。第二，舍得为你花钱花时间。如果他爱你爱得很真，会给你很多钱；如果他爱你爱得很深，会给你很多时间。一个男人爱一个女人，再忙都会抽空打电话给那个女人，有时是发消息，有时候是电话。在人群中，眼睛会一直关注你，碰面时会认真的拥抱你，无论多晚多远都送你回家。在人群中，眼睛会一直跟着你。如果他未婚，他会向你求婚，愿意一辈子守护你，并且以婚姻的方式承诺，是一个男人爱一个女人最高的体现形式。当你需要他的时候，不管什么时候，他在什么地方，不在做什么，都会以最快的速度赶到你身边。对其他男人防御性很强，在他眼中，所有的男人接近你都是想侵犯你。与此同时，你可以轻而易举地伤到他，因为他太在乎你了，所以你一句玩笑话都会让他难过半天。第四，对你傻傻的忠诚。当你发现原本很睿智健谈的男人突然变得很幼稚而且傻傻的，当你发现他没有什么魅力不成熟的时候，那他一定会爱上你了，因为他在你面前没有运筹帷幄，只能束手就擒。当你被幸福簇拥，却仍感觉不到他在爱你，殊不知身边有多少眼睛羡慕你，渴望得到这样的爱情，他却无视这些目光，依然溺爱着你，因为你的身边只有他，不会像以前你的身边还有很多其他男人。如果他不更加全心全意爱你，怎么对得起你的选择？第五，他的规划里你都在，愿意把你带进他的生活，介绍他的家人朋友同事给你，并不介意在他们面前表现出和你亲密，并且事业上拼了命的努力，给你他能给你最好的一切。第六，觉得你笨，处处让他不放心。一个男人爱你的时候，总会觉得你笨，处处要他担心。相反，不爱你的男人，他才不管你是不是笨，反正不需要他操心。第七，非常疼惜你，不管有好消息还是坏消息，你是第一个和他分享的人，他能毫无保留地接受你的一切，包括你的缺点。他并不强迫你改变自己，你们吵架后要是看到你哭了，他也不管是谁错了，有多大的火也消散了，因为他不希望你伤心。其他的不算什么，他很爱你，他愿意委屈自己宽容你犯的错误。如果一个男人在你面前计较他的尊严，那么你要思量一下他是否爱你。